好，二局下半，收听国小的金光第六棒九号崔昭俊的打击。崔昭俊呢是国小六年级，收听国小的先发左外野手。啊，凯撒林有来过那个顶撞棒球场哦，嘿。而且本色嘛真清气，都没超过喽。场地二垒安打无过。突倍数，三分落后的收天国校，现在这个开局开得很好哦，没有人出局的情况之下，攻占了二垒。